理财分半钟，财路自然通。理财分半钟，林修荣。假如夫妻共同拥有自住房屋，配偶其中一个人离世，是不是仍然可以保留每一个人250,000的增值免税额呢？税例上规定，已经去世的配偶在离世两年里面，他的增值免税额依然有效。换句话说，假定夫妻一向都住在那个物业，其中一位离世，在离世之后两年之内卖出房屋，一样有两个人的免税额。假如过了两年之后才卖，就只有再生配偶一个人的免税额。房屋如果已经大幅度增值，是不是要给增值税呢？税例有一项很重要的税务优惠，叫做成本提升 Cost Basis Step Up。 假如房屋在死亡的日期已经增值，房屋的成本就不再是以前买入的价钱，而是提升到死亡日期的市场价值。成本提升了，增值的收入就大幅度减少，可能再生配偶自己的250,000的增值免税额已经足够全部免缴增值税了。成本提升的税务好处既然是这么重要，夫妇都不应该在再生的时候就将房屋产权转给仔女，因为这样做就会失去了这个税务优惠的。我是林修荣，下次再在理财分半钟见面了。